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天气变冷，容易感冒，特别是秋冬天，天气越来越冷，越来越干燥，免疫力低下的中老年人就很容易感冒、咳嗽。秋天咳嗽的原因大致可以归结为以下2个点。第一，就是肺喜润而恶燥，冬天天气干燥，会引起身体干燥，进而导致咳嗽。第二，早晚温差大，寒气入侵体内，导致感冒、咳嗽、流鼻涕。生病了，人的本能告诉我们该吃药打针，但是俗话说3分治7分养，咳嗽也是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简易而且效果极佳的治疗咳嗽方法，只需要喝一次，呼吸道顺畅，喉咙清爽，咳嗽停止，痰液也容易咳出。老人孩子都特别适合喝，香香甜甜，特别的滋润。首先我们准备2个橘子，相信很多人在吃橘子的时候，这个皮都是直接扔掉。其实这个橘子皮它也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用它搭配2物一起煮水喝，被称为止咳第1名的天然止咳药，每天坚持吃1次，连续2天喉咙就舒服了，咳嗽也停了。橘子皮中含丰富的营养物质，包括维生素 C、柠檬酸、矿物质以及膳食纤维等。其中维生素 C 具有抗氧化和美白肌肤的作用，柠檬酸则有助于消除疲劳和促进消化，而膳食纤维可以帮助改善肠道健康和预防便秘。这些成分赋予了橘子皮有极大的价值。令人惊讶的是，橘子皮还是一种被广泛低估的食材和药材，因为它含挥发油，能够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能够解决积气的问题。此外，它还具有刺激呼吸道的作用，能够使痰液顺利的咳出来，有助于止咳祛痰，顺气滋润我们的呼吸道。橘子皮的话，我们可以用2到3个，把果肉给它剥下来，果肉直接可以吃掉。果皮的话，用盐水给它淘洗干净，然后掰成小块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新鲜的白萝卜。白萝卜这个看似普通的蔬菜，其实它是个治疗咳嗽的小能手。它富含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不仅能够清热解毒，还能够润肺止咳。白萝卜味道有点辛辣，带有淡淡的香甜味，用它搭配橘子皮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润肺止咳，还能够缓解喉咙干痒、不适、咳嗽等等的症状。另外，萝卜还能够增强我们身体免疫能力。萝卜富含胡萝卜素，这是一种强效的抗氧化剂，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的功能。当我们身体面临病毒和细菌威胁的时候，适量的吃一些萝卜，强大的免疫系统能帮助我们更好的抵抗疾病，促进消化。萝卜还含丰富的纤维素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消化功能。纤维素还能够帮助清除肠道内的废物和毒素，保持肠道健康。另外，研究表明，萝卜中的某些成分还有助于降低血压和胆固醇水平，从而降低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。这对于维护心血管健康具有重要的意义。特别是上了年纪的老年朋友，经常适量的去吃一些萝卜，不仅对身体有益，就对眼睛视力也能起到保护作用。因为萝卜在人体可以转化为维生素 A，这对于维护视网膜健康、保护视力是有重要的作用的。经常食用有助于预防夜盲症等视力问题。
萝卜我们只需要1小节，去皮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准备2颗大蒜根。大蒜根在大家眼中可能都是垃圾，其实它藏着丰富的营养价值和保健功效。专家告诉我们，大蒜富含硫化物、矿物质和维生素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有效的预防感冒。同时它还具有降低血压、血脂、保护心血管健康。此外，大蒜根还具有抗菌消炎、抗氧化等作用，对于维护身体健康非常的有益。用这个大蒜根搭配橘子皮、萝卜一起煮水，这个是老一辈的方法，主要是针对寒咳、晚上咳、喉咙痒、咳白痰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这个大蒜根我们用清水给它彻底的清洗干净，要加入食盐，因为这个根部长在泥土里面，有一定的细菌和杂质，食盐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这样清洗出来的蒜根会更加的干净。接着准备1口锅，切好的萝卜、橘子皮加进来，再把清洗干净的蒜根也一起加进来，加入大约2碗的清水，先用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慢煮15分钟，一定要焖一会儿，让这个橘子皮的营养物质完全的释放出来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加入1小块的冰糖。冰糖它是一种普通的调味剂，中医认为冰糖可以补中益气，有着化痰和止咳的作用。平时大家感觉喉咙干痒有痰咳不出的时候，也可以含上1颗冰糖。冰糖可以去燥滋阴，所以在秋冬季节咽喉肿痛、干痒不舒服的时候，都可以煮一点冰糖水来缓解。用勺子把冰糖搅拌至融化，就可以关火啦。然后把里面的汤水装入杯子里，要趁热饮用，效果会更好。如果您也经常感冒或咳嗽，都可以煮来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，有效的止咳化痰。如果是白天咳，晚上也咳，咳得没法睡，那就一定要试试啦。不管是老人孩子，都效果非常的显著，而且还特别的清甜好喝，孩子也容易接受，能够起到非常好的润肺止咳化痰的效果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